房，在这边应该是靠窗的位置。308我记得有说过，这边房价还好，哦，一晚大概是2000块2个人。那记者因为是一个人拿，所以他只收1600。天井房，这管空间就是一支吹风机，一台电视，安尼1600。厕所威林，好，废话不说，关门放狗。是的，今天开箱是金门蚵仔煎哦。刚福伦达点了那个炒泡面、蚵仔煎，还有综合卤味。看一下蚵仔煎，来粉丝先吃，炒泡面、卤味、综合卤。